这是近日中国考古队在南海水下1500米处拍摄到的真实画面。10万多件的明代瓷器的发现震惊了整个考古界。经过专家鉴定，这是2艘明代的古沉船。1号船的沉船时间为明朝的正德年间，船上主要的遗物就是瓷器，散落的范围达到惊人的上万平方米。从水下探测仪的画面中可以清晰看出瓷器的色泽依然耀眼。虽然历经500多年的水下浸泡，但它们完好如初，犹如刚刚烧制出来一样。专家通过瓷器的花纹和色泽鉴定出，这是一批明朝景德镇出土的顶级瓷器，郑和下西洋时期可能准备运往海外。由于风浪太大，导致这艘船侧翻沉入海底，而考古队在1号船的附近发现了2号船的遗物，是一大批上等的原木，它们尺寸相近，码放整齐。这批原木不像我国产字的木料，经过专家鉴定，这是一批来自南亚的原木，可能当年此船装好这批木料运往中国。由于海上风太大，导致沉没于此地。后来根据古船的遗迹判断，这艘船是明代的弘治年间所造，也就是说，这艘船比1号船的沉没时间早了10几年。